我45天啊，从145斤瘦到现在的90斤啊，足足只花了45天。所以有很多人说比较好奇的是我的这一个方式是怎么样子的啊？我确实跟大家讲，就是我自己在网上然后发现了一个就是食谱，然后就自己这样去照着吃，所以有很多人就好奇这个到底怎么瘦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今天早上的话，我就来给大家做一下我的早餐。如果你们自己觉得麻烦的话，可以在网上买面包，买那种无糖就行。如果你们觉得买那个面包比较贵的话，你们可以买面粉自己做。后期的话，我也教大家怎么去做。今天的话啊，我先去做一个炒饭。咱们减肥也可以吃早饭的，但是要看怎么炒法啊。来，先去看食材。就在冰箱里面拿这个米饭。我冰箱里面有太多的库存了哈，这里有一些虾呀、煎饼啊什么的啊。这个饼就不用了，主要是拿这个饭。就是这个饭的话，就是糙米饭。糙米的话，大家可以在网上直接搜的，有几种颜色哈，有3种、有5种颜色，我买的是3种颜色。然后如果大家不会做的话，做吃起来会比较硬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做完之后冷冻起来，它去解冻也会比较软糯的。这个做糙米的话也是蛮讲究技术的。然后再把今天的一块牛排，今天中午吃牛排，先解冻一下。这个是肉眼啊，肉眼的话比较瘦一点。这里的话是需要微波炉快速的话给它去进行解冻。先把它放在这里化冻吧。这是我的中午食材，肉类哈，大家一定蛋白质不要少。然后拿一下碗，然后把这个冷冻的这一坨只能吃这么一坨，不能吃特别多，这是100克。据说是冷冻后的这个热量会比就是刚煮出来的热量要低很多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冷冻起来。其实每天的话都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个我的食谱。OK， 搞定，我们直接放这个加热解冻。这个解冻的话也不用放很久，搞个3、4分钟吧，看你们的微波炉的热力值，我搞个4分钟 ，OK。然后再准备一个这种不粘锅哦。反正就减肥宗旨就是少油少盐，反正这个减肥就宗旨就少油少盐哈，这种。然后不要吃的特别油腻、特别咸，然后就准备一个这种油，你看油有了，再准备个蛋，饭有了，还有一点青菜。青菜的话看看，青菜的话就没有什么带叶子，有一个带叶子的，那再洗一点点。反正就是要有青菜，就是膳食纤维。你们没有膳食纤维的话就不好啊。青菜的话要吃带叶子的会好一点。因为我还想再瘦一点，瘦到84斤吧，86斤、84斤不行。为什么要瘦到86斤？是因为人在吃的时候，他就是正常吃的时候，他又会胖回去，但是你要预留一个激素在中间，这样就会好一点。好了，我就准备这一些青菜就 OK 了，然后这边给它米断就行了，超级简单的，特别简单。好了，青菜也已经备好，那食材就已经备好了。咱们一个青菜，然后一点饭，然后一个鸡蛋，再加上一个蟹棒，咱们要有一点蛋白质。一个蛋的话，早上吸收的话会有点少。正式开始，喷3下油，不要多喷哦。然后打入鸡蛋，蛋炒饭先打蛋哦。
给它打散。然后再加入饭，将这个米饭搓，再加入白菜。这早餐也吃的蛮多了，不过青菜没关系的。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加入这个蟹棒，加一点点的这个生抽，一丢丢的盐，一点点的松茸馅，把这蟹棒给搓烂了。看到这卖相好像是没什么食欲了，等会我装饰一下就好看了。然后就是喝的我们就自己榨的，然后这里的话会有配方的，就是比纯豆浆什么的更营养一些。啊，这就是我的早餐了，这是自己榨的，比豆浆更加醇厚的各种各样的一个饮品搭配。这后期的话，他教大家怎么弄哦。那这个就是蟹棒炒饭，拿出来一下，这样简简单单的一顿。先来尝尝我这个炒饭怎么样？反正这个喝的这个很香。而且这个没有加糖的，我里面加了一些枸杞什么的。这个配方的话特别好，就你单个不想吃，就单个这个喝这个也可以。然后再尝尝我这个炒饭，还可以哦，真的还可以。那个差了一点，但是好吃啊。学会吗？这个很简单，其实很快的，最多的话工具齐全，就几分钟，5分钟差不多就能搞定。而且我每天是变着法子给自己整起来。这蟹棒也好吃，好鲜啊！反正遵循原则，早上就是，早上要早点吃啊，9点入学，中餐在12点左右，反正在中餐我觉得1点之前吃完，晚餐的话在5点左右，过了这个时间段就不要乱吃东西了。要吃吗？真的还可以，不骗你们。就是可能很多人有些吃的重口味的话，会有点不适应吧。这样适应了之后，那我就能吃了，又能吃清淡，都能干。这味素调整很好。咱们瘦下去，我们也可以正常吃，但是吃一段时间，你要吃一点减脂餐，这样调节的话，就以后就不会加胖了。因为反弹一点，你自己就有意识，就不会再去强迫自己再去吃。说怎么办又胖了，担心到时候又胖成那样，你减肥要多费劲啊！还有一定要买一个
电子秤。早餐的时候自己要称，早上突然会称一称，对自己的体重啊，一定要把控好。有吃的，有些都不咸。但是吃过一段时间哦，就去吃那种比较咸的，就会觉得口啊特别干。就平时当饮料我们都可以喝这个，喝吗？真的超香，它是那种。今天这个豆子比较多一点，我有黄豆啊，有黑豆啊那些。就以前的话，可能没有减脂的话，根本就不知道，还有很多东西我去尝试过。减脂之后，我觉得还蛮好的，它可以将很多营养的东西组合在一起吃。要是没减肥的话，我早上根本不会吃青菜，而且我是喜欢喝饮料、喝奶茶、吃蛋糕啊这些，这是一个饮食非常不规律的一个人。这一盆吃完也没关系的，因为这里面主要多的是白菜嘛。我真的要看光了，真的好吃。今天中午吃牛排，减脂之后发现吃的还蛮丰盛的。以前自己不爱做饭的，减脂之后也更爱做饭了，更爱研究美食了。现在的话，从喝的，从做蛋糕啊、甜点啊，我都会了。而且是那种可以我们减脂都可以吃的东西。碰一个，好啦，今天视频到这里啦。就是我有时间尽量给大家每天早上给大家吃早餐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把一日三餐都分享给大家。因为现在我已经瘦下来了，所以的话，我现在减是希望我还想减几斤下去，减个4到6斤差不多了，反正在90以下就 OK， 然后一直这样保持。下期见哦。